很高的写作理想在这上面。对，而且刚刚施东也提到说，您也觉得他是一个介于传统的作家和网络作家之间的这样一个作者，很特别。那我不知道这个关叔，您是怎么看待传统作家和网络作家？有很多人甚至觉得网络作家那不能算，那不能算是。这个有些人是有这方面的，就是歧视的看法吧。嗯。但我觉得传统作家和网络作家本身说最基本的区别，主要是载体。你是说是印刷成实体，还是说你在网络上使用电子这个载体，这个东西不应该作为区别你是否是文学或者你的文学价值高低的一个标准。可能说因为网络文学这个门槛比较低，什么人都可以进来，良莠不齐啊，所以说体现出来的说就是说档次比较低的作品比较多一些，所以可能给人一些这种感觉。但是这个门槛低有门槛低的好处，那么有文学爱好的文学理想的这些人他都可以踏进来，那么是否成功可以在这个市场中就是经由读者来淘汰，那么经由这个过程中他能够真正上去的人，包括现在很多走向传统的包括走向实体的这些作家，很多现在都是从网络文学这边转过去的，说明他还是能够选拔出这方面的人才。所以我说他是走实体也好，还是说走传统，还是走网络，这个载体的不同无法作为这个一部作品是高下的这个标准。刚刚我跟月关在聊也提到，就是说网络至少提供了一个很大的平台，只要你写就会有人来看。对，但是如果没有这个平台的话，任何作家他第一部作品去投稿往往是石沉大海，也没有人跟你说真的写得好还是不好。对，所以我觉得像起点这样的平台提供了很好的这样一个机遇给新的作者，我觉得是非常。